妈妈问我每天在家玩什么，先来一个游戏办公都通用的 ROG 夜魔98 HE 3模磁轴键盘，轴体选择一罐好听好用的金磁轴，再来一根漂亮的闪钻红航车线，最后在我的键帽墙上艰难的选择一套会离主题的键帽，开组。今天订单还是来自广西壮族自区百色的潘少爷订的一个会离主题，咱们之前已经定制过一个五月天的屋顶80，这次呢是要订一个办公键盘，有小数字区的，所以就选择咱们的 ROG 夜魔98 HE。今天来一个月曜白，比较好搭配我们的键帽，因为98的话没有红色的，但是改色主题的话要很久，所以咱们折中的选择一个白色的键盘，白色百搭，这是一个小眼睛，今天的搭配还是比较眼前一亮的。打开呢就是咱们这个白灰配色的键盘，挺爽朗的看起来。那我们直接开始改装吧。OK， 这些都可以收起来，然后这个卫星轴嘛，就给它摘下来。接下来的这些键帽就可以放起来备用啊。咱们到售后的时候是要把它们还原的，所以这些材料得留着啊。满满一块。这个不能了。好的，来到轴体，轴体咱们就换成手感更好的金磁轴。装起来，黑乎乎的轴体。取出上盖，我感觉之前的上盖挺难扣除的，现在挺容易的。排线呢是连接电源的开关，所以我们先把排线拔出来。哦，这棉都跟着我一起下来了。很清脆的声音。这些呢就换掉波，电子透明的。护卫呢要来2盒 ，PCB 卫星轴更牢固一点哦。OK， 来个夹心棉，零碳粒，现在装个轴体，上灯路的轴体，灯孔朝上，轴体呢是蓝红相拼的颜色，手感挺好的。OK， 还剩3颗，我先放起来，不准它。OK， 倒上盖喽。差一个背膜。好，非常严实。上盖盖了，到键帽喽，很漂亮的惠梨音，我也蛮喜欢的，喜欢看龙族。漂亮的红衣少女，还有一头漂亮的红头发。待会儿咱们用这个 P 一个心电图的样式，少爷特别要求的一个橘红色。OK， 咱们少爷指定的这一个心电图，然后我们打开一下蓝牙开关，这边是3模的开关，3种模式 2.4G 模式、有线模式，还有蓝牙模式。打开一下，这个灯光是一个红光，就是一个滴滴滴滴的感觉。那我这屏幕怎么不亮？当然是因为我没有4模啊。然后我们给它贴个膜，清大清洁一下。
OK， 锃亮锃亮的。我们要搭配一个漂亮的闪钻红行插线。既然键盘都这么精致了，行插线也要精致一点呀。这个是红金配色的。拿到行插线之后，2个插头连接，对准那就可以了。虽然键盘有蓝牙模式，但是如果咱们打游戏呢，当然是有线连接更加稳定了。看这个小勾搭还是很好看的吧，很精致。我们来看一下键盘的细节，这边是漂亮唯美的惠梨一，大键呢是一个帅气的拿着剑的惠梨一，旁边呢是懵懂害羞的惠梨一。那咱们磁轴键盘怎么办公呢？把轴体的触发值调高一点，这样子它响应不会那么迅速，就不容易误触了。不容易误触就是办公好键盘。这个键帽呢是花哨中带着一丝简约，简约是因为我们的字符都比较的简约，中间的部分办公嘛，肯定字符要首先一目了然，旁边点缀一些自己喜欢的动漫元素就很完美了。这边小屏幕也可以加一个惠梨一的 GIF 动图，让我们一起来听一下惠梨一键盘的声音表现。感觉高度比较高的键帽呢，手感会更好一点。原厂高度的话，手感比高了会差一丢丢，但是声音还是很好听啊。今天的键盘一整个精致好看。那本期视频到此结束了，蓝青去整理发货哦。